一起来看一下第一次公演的实力排名结果。现在我来公布登台表演的八组训练生的助力排名。首先公布表演《梦不落雨林》歌曲的训练生。请看大屏幕。林墨获得160助力值，目前排名第一。Oh my god！ 我完全没有想到自己是在最高的那个，因为一看到那个金字塔的时候，就好希望能够在上面站一下，太想要让 PT 看到我。你觉得自己的表演怎么样？其实我不是很满意我今天的表现，有失误。然后我之前选这首歌的时候是，这首秀还有主题曲就是没有很，就很不满意，然后就很想得到 PD 的就肯定吧。因为之前主题曲，然后首秀，对自己蛮失望的。第一次有这么好的机会嘛，那感觉没有抓住就。然后看到 PD 这首歌的时候，别的歌曲我都没有看没有听了，我就一心就想着一定要选梦不落雨林，一定要证明自己可以。然后挑战真的是蛮大的，因为我觉得标准很高，然后每天看视频的话也是很多都是看着一些动作，但是自己是做不出来，就是很不知道怎么办，有时候感觉还是差一点。然后这一次能够得到这么多支持，我是有点惊讶的。不过我会更加努力，继续加油。就希望记住这个美好的画面，在这么高的位置，然后希望能够继续美好。